各位早安，欢迎各位继续搭乘凤凰早班车来关注时事要闻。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19号在金砖国家外长会晤开幕式上发表视频致辞。习近平强调，金砖国家应也实际行动促进和平发展，为处于动荡变革期的国际关系注入稳定性和正能量。习近平指出，当前百年变局和世纪疫情叠加影响，国际形势中不稳定、不确定、不安全因素日益突出，但是和平与发展的时代主题没有变，各国人民对美好生活的追求没有变，国际社会同舟共济、合作共赢的历史使命也没有变。作为国际社会积极向上建设性力量，金砖国家应该坚定信念，直面风浪，以实际行动促进和平发展，维护公平正义，倡导民主自由，为处于动荡变革期的国际关系注入稳定性和正能量。习近平强调，历史和现实告诉人们，以牺牲别国安全为代价，片面追求自身安全，只会造成新的矛盾和风险。习近平指出，为了促进世界安危与共，他前不久提出了全球安全倡议，金砖国家要加强政治互信和安全合作，就重大国际和地区问题密切沟通协调，照顾彼此核心利益和重大关切，相互尊重主权、安全、发展利益，反对霸权主义和强权政治，抵制冷战思维和集团对抗，共建人类安全共同体。习近平强调，发展是新兴市场国家和发展中国家的共同任务。加强新兴市场国家和发展中国家团结合作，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为重要。五国要同更多新兴市场国家和发展中国家开展对话交流，让合作的蛋糕越做越大，让进步的力量越聚越强。凤凰卫视综合报道。金砖国家政党智库和民间社会组织论坛19号是以视频的方式在北京开幕。中共中央总书记、国家主席习近平向论坛致贺信。习近平指出，当前全球经济复苏脆弱乏力，发展鸿沟加剧，气候变化、数字治理等挑战严峻。金砖国家要不忘成立初心，牢记合作使命，同广大发展中国家一道，推动国际社会同心合力迎难而上，携手开辟更加光明美好的发展前进。中国愿同包括金砖国家在内的世界各国一道，加快落实联合国2030年可持续发展议程，稳步推进全球发展倡议落地落实，共同构建全球发展共同体。习近平强调，希望金砖国家和发展中国家的政党、智库和民间社会组织履行责任担当，深化沟通交流，为实现全球共同发展、推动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贡献智慧和力量。凤凰卫视综合报道。在19号举行的金砖国家外长会晤上，各方就国际形势的新挑战和新特点也深入交换了意见。那这次会晤呢，也将会为今年将会由中国所主办的金砖国家领导人的第14次会晤做好准备。金砖国家外长会晤19号晚间以视频方式举行，中国委员兼外长王毅主持会晤，南非外长潘多尔、巴西外长弗兰萨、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印度外长苏杰生视频出席，这也是5国外长连续第5年举行会晤。在当前形势下，各方商定今年外长会的主题是应对国际形势新特点新挑战，加强金砖国家团结合作。王毅说，希望各方充分交换意见，为今年的领导人会晤做好政治准备。当前百年变局同世纪疫情相互交织，国际形势也出现一系列新特点、新挑战。中方期待同各位就共同关心的重大问题深入交换意见，进一步凝聚共识，特别是为领导人的会晤做好政治准备。与会各国外长几乎都谈到了当前的国际形势变化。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说，世界正面临着非常复杂的国际形势，希望看到更加多极包容的世界和更加平等的合作。我们现在正面临着非常复杂的国际形势，这样说并不夸张，可以说国际秩序的未来是会变得更加的民主，还是说一小部分国家在美国的领导下
会执行单边秩序，并且呢，换回殖民主义时代的秩序。2017年，中国担任金砖国家主席国期间，首创举办金砖外长会。5年以来，外长会已经成为了金砖国家政治安全合作的重要机制，为5国加强合作、凝聚共识发挥了重要作用。今年，中国再次担任主席国，也将会主办金砖国家领导人第14次会晤。凤凰卫视乔文、侯有韵，北京报道。中国国务委员兼外长王毅19号晚市主持金砖国家外长视频会晤，他在发言当中就乌克兰问题重申了中方立场，并表示输送武器换不来乌克兰的和平，制裁施压也解不开欧洲的安全困境。王毅在发言中重申，中方一贯主张劝和促谈，输送武器换不来乌克兰的和平，制裁施压也解不开欧洲的安全困境，各方要以实际行动为冲突降温，而不是火上浇油。王毅表示，中方支持并期待俄乌双方克服困难继续和谈，并呼吁北约、欧盟同俄罗斯开展全面对话。王毅还指，要努力减少冲突的外溢效应，支持脆弱的发展中国家渡过难关，也要警惕借俄乌冲突挑动集团对抗，这将对全球安全稳定造成严重威胁。王毅表示，小圈子、小集团解决不了全球挑战，也适应不了世界的变局，呼吁各方维护以联合国为核心的国际体系和以国际法为基础的国际秩序，确保国际大事由各国共同参与，国际规则由各国共同制定。金砖国家也要顺应世界多极化和国际关系民主化的历史潮流，加强同新兴市场国家和发展中国家团结合作，提升在全球治理中的发言权。王毅还在发言中谈及中国的防疫政策，强调中国坚持动态清零，旨在以最快速度、最低成本阻断疫情传播，最大程度保护人民生命安全和身体健康，最大限度减少疫情对经济社会发展的影响，这是对中国人民负责，也是对世界的担当。中国有充分信心打赢疫情防控的硬仗，为全球早日战胜疫情做出更大贡献。凤凰卫视小文、侯有韵，北京报道。美国总统拜登在美国东部时间的19号启程，开始对于韩国和日本为期6天的访问。那拜登呢，在此行期间将会就印太经济框架来发表讲话，而美国的专家却认为这个框架依然缺乏实质性内容。拜登于19号中午离开白宫，开启亚洲之行。拜登将于20号到22号访问韩国。韩国政府表示，拜登20号抵达韩国后，将参观三星旗下一家半导体工厂。拜登将和韩国总统尹锡悦举行双边会晤，并举行新闻发布会。白宫18号表示，拜登不会前往朝韩非军事区。白宫国家安全顾问沙利文表示，拜登将看到美国和韩国军队并肩站在一起，保卫两国的集体安全。但白宫尚未公布具体安排。随后，拜登将于22号到23号访问日本，期间拜登将会见日本首相岸田文雄，并举行联合新闻发布会。拜登将于23号在东京就印太经济框架发表讲话。印太经济框架被视为跨太平洋伙伴关系协定 TPP 的替代方案。前美国总统特朗普于2017年宣布退出 TPP。美国专家指出，美国的盟友私下对拜登政府提出的印太经济框架深表怀疑。It's a placeholder. It's better than nothing, but lots of quiet frustration in Tokyo and Canberra and elsewhere because there's not a lot of substance to it yet. So he'll get.President Biden gets some pressure from his friends, to do more on trade, more on economics. 访问日本期间，拜登还将与日本首相岸田文雄、印度总理莫迪以及新任澳大利亚总理一起参加第二次面对面的四国集团峰会。另外，预计拜登还将在峰会期间与印度和澳大利亚领导人分别举行双边会晤。凤凰卫视王佑佑、陈一秋，华盛顿报道。好，相关话题，我们继续请教到时事评论员根西先生为我们点评与分析。根先生早，您对于拜登上台之后首次亚太之行有什么样的观察？拜登这次来呢，我就想到咱们中国一句老的一句词啊，叫风乍起，吹皱一池春水。他是想把东亚的这个看来很平静的，大家都在合作发展，而且今年大家注意没有，这个 RCEP 今年正式落地，特别是这里边和美国走得最近的日本是特别积极的，希望在这个整个这个 RCEP 的这样一个10+5的框架当中取得自己的一个大的贸易发展和经济成长。在这个时候呢，这个日本啊，这个时候美国呢，这个时候拜登就要过来，来了之后先去韩国，后到日本，一下走这么一个星期左右啊。
咱们注意到了，他当然首要目的是要牵制中国，然后也是针对俄乌战局的情况进一步的加强和这个日本、韩国以及印度的沟通。注意啊，这里还有个印度啊。然后接着就是一个印太所谓的经济框架，印太经济框架的这个事情呢，昨天今天大家说的很多了，我不具体介绍了啊。但是我想跟大家说，这个也就是说说而已啊。我为什么要这样讲呢？我给大家讲，在这个过程当然这里边还有一个朝鲜可能会有核岛的试验，这也是美国要关注的，这也是个比较棘手的一个难题。所有的这些东西我想概括起来啊，这个印太的这个地方，整个亚太的地方，或者东亚吧，咱们说他这次主要是来东亚，东亚这个地方其实说实话，美国呢在这个十几年前啊，在拜登做副总统的时候，奥巴马那时候他就曾经提出重返东亚，2009我记得很清楚。然后过了两天换了个说法叫亚太再平衡，直走到今天，咱们注意到没有，13年过去了，当年的中2009年中国的 GDP 总量是5万亿美元，相当于当时美国150,000亿的1/3，今天中国是美国的差不多是1/4的这个比例，美国是21-22万亿，中国是17万亿左右，是这么一个比例。说明什么？说明了美国这些年说重返东亚，说搞这个那个，其实最后呢 TPP 他也退掉了，现在他又重新搞什么印太经济框架，那你早知今日何必当初呢？现在也不是没有 CPTPP 啊，对不对？日本也一直在呼唤美国重回啊，但是美国已经没有这个力量，而且最重要我认为力量是第二位的，第一位就是美国没有一个全球合作，或者说全球大家和平发展共同合作共赢的这么一个理念大大的丧失了，不是一点没有，它大大丧失了。而在这个时候中国正好是坚持了这样一个和平发展合作的时代主流的要求，所以中国就有发展，中国就有进步，而美国这些年不断的在打他那个还是过去冷战时期那个老算盘，刻舟求剑，结果最后搞得自己灰头土脸，发展各方面啊，整个安全发展两方面都不得力。在这种情况下，我觉得他这次来呢，他现在他和日本和韩国谈这个印太的所谓的这个框架合作的话，美国和日本的经贸额就拿去年说1800亿，中日多少？中日是3700亿，就是超过他一倍，而美韩的贸易额也大不到1700亿左右，而中韩的贸易额已经超过了3000亿。这样的一个情况下，说明什么？说明了美国无论是在概念，就是理念上，还是在实力上，还是在吸引力上，都很难真正构建所谓的印太经济框架。当然，更不要提在这个地区再去搞乱这个地区，然后就像欧洲那样实现自己这种所谓霸权的维护。我觉得美国很难如愿。好，谢谢耿先生点评分析。好，我们继续来关注到的是，美国总统拜登19号则是在白宫会见了到访的瑞典和芬兰领导人。虽然两国加入北约的申请是遭到了北约成员土耳其的反对，但是拜登对于两国的加入仍是表示强烈支持。19号在白宫会见了芬兰总统尼尼斯托和瑞典首相安德森，两国18号刚刚正式递交加入北约的申请。拜登表示，芬兰和瑞典满足了北约的每一项要求，他们的申请得到美国的全力支持。拜登指出，两国的加入将重塑欧洲冷战后的安全格局。We have consulted closely at every stage as Sweden and Finland made their determinations, and today I am proud to assure them that they have the full.Total complete backing of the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Today, my administration is submitting to the United States Congress reports on NATO accession for both countries so the Senate can efficiently and quickly move on advising and consenting to the treaty.瑞典和芬兰在冷战的大部分时间里都是官方中立的，此后与北约建立了密切的伙伴关系，寻求加入北约的新动力来自俄乌战争。战争使两国的公众情绪都变得强烈反俄。President Niinistö and I have come here at a historic moment for our countries and for Sweden. After 200 years of military non-alignment, Sweden has chosen a new path. Yesterday.Sweden and Finland submitted our formal requests to join NATO.
and Russia's full-scale aggression against a sovereign and democratic neighbor. That was a watershed moment for Sweden. 北约成员土耳其对芬兰和瑞典的加入表示反对。土耳其向两国施压，要求他们打击库尔德恐怖主义活动，并取消对土涉武的限制。由于北约成员必须一致同意接受新成员，所以土耳其对两国的加入拥有否决权。两国领导人表示正在跟土耳其进行谈判。The Turkish leadership has recently expressed concerns about our membership application. I want to address these concerns today. Finland has always had broad and good bilateral relations to Turkey. As NATO allies, we will commit to Turkey's security just as Turkey will commit to our security. We take terrorism seriously.We condemn terrorism in all its forms, and we are actively engaged in combating it. 美国参议院需要至少三分之二的票数批准北约新成员。多位共和党参议员已表示，大多共和党人支持芬兰和瑞典加入北约。参议院主导推动相关投票进程的参议员表示，预计参议院会在八月休会前进行投票。凤凰卫视王佑佑、陈一秋，华盛顿报道。好，继续来关注网页上还有哪些消息。来自于香港电台报道指，美国国家安全顾问沙利文说，美国将与芬兰和瑞典紧密合作，来阻吓针对于两国中任何一方的任何侵略。那对于土耳其反对两国加入北约，沙利文认为土耳其的担忧是可以得到解决的，而美方暂时还没有计划就两国加入北约的问题直接的和土耳其总统尔多安进行接触。至于美国国会参议院则通过了向乌克兰提供400亿美元军事、经济以及人道援助。参议院是以86票赞成、11票反对通过了援助法案。反对票全部是来自共和党，那他们认为援助的数目过大，那这笔资金呢应该用于解决国内的问题。那这次所通过的援助资金将会用于向乌克兰提供武器设备以及维持乌克兰政府的日常运作。而法案早前其实已经在众议院通过，将会交由总统拜登签署生效。参议院多数党领袖舒默则表示，法案将为乌克兰提供巨大的帮助，以保证其获得审理。The yeas are 86, the nays are 11, and the bill is passed.参议院19号通过一笔总值约400亿美元的对乌援助金，比拜登政府申请的数额高出约70亿美元。这笔拨款包括60亿美元乌克兰安全援助计划资金，允许当局进行武器采购；90亿美元补充美国军备库存；近40亿美元用来资助欧洲司令部工作；以及近10亿美元难民援助。这笔拨款中，对乌军事援助总额达到201亿美元，可用来提供例如爱国者防空系统等高端设备。两党原定于上周表决这笔拨款，但保守派共和党参议员保罗因要求加强监管援助金的使用情况而反对加快拨款审议程序，援助金的表决也因此拖延了一周。周四当天，保罗又批评这笔拨款将增加美国纳税人的负担。Each income tax payer in our country would need to pay $500 to support this $40 billion, which by some accounts is a down payment and will need to be replenished in about 4 months.Small businesses, hardworking Americans simply can't spend any more of the money we don't have. We can't just keep giving away money. 但最终拨款获得跨党派广泛支持，以大笔数闯过参议院。此外，这笔援助还将在为总统授权110亿美元的资金动用权利。拜登上任至今已经承诺向乌克兰发放45亿美元的安保援助。国防部高级官员重申，当局对乌安保援助不会影响美国在亚洲区的盟友。目前，国会批准对乌援助总金额已经达到536亿美元。凤凰卫视陈令南、江玉华盛顿报道。美国总统拜登在19号宣布向乌克兰发放总值1亿美元的库存军备。那国防部透露呢，这批武器将会包括更多的重型火炮和反炮雷达等。那自从俄乌开战至今，美方已经对乌投放了接近39亿美元的安保援助。在国会参议院19号批准新一笔约400亿美元的对乌援助金后，总统用来调动现有库存军备的权力也增加了111亿美元。拜登随即发声明宣布，把他目前仅存的1亿美元调动权力用完，为乌克兰提供战争爆发以来第八轮库存军备输送。这批设备包含18架重型火炮、18架火炮拖车、3架反炮雷达、现场设备及替换部件等。
That stuff will start to flow very, very soon. I cannot give you an exact date of when it's all going to show up in Ukraine, but you can imagine, having seen us do this in the past, that we're not going to sit on our hands. We'll start flowing that stuff immediately. And these are all items that we have provided in the past, so there's a process in place for that. 据统计，这一个多月来，美方已经向乌克兰提供超过100架重型火炮。科比多次强调，任何武器援助都是按乌方的需求，能在目前顿巴斯地区战况激烈之下，更好地协助乌军。对于俄乌战情，国防部高级官员19号评估指，俄军在顿巴斯北部持续推进，但暂时没有重大进展，而乌克兰仍继续试图夺回哈尔科夫。The war continues and it's very real. So it's difficult to look at events on the ground and say that there's some eureka moment for Russia with respect to their activities in Ukraine. 此外，五角大楼称暂未决定是否将派兵保护美国驻基辅外交人员的安全。有媒体询问当局是否担心班加西事件会再次发生，科比回应指，就外交使团安保需求，国防部和国务院保持沟通。It's ultimately up to the Secretary of State to determine there or anywhere else around the world how he wants to better secure and protect his diplomats. And if there's a role that we can play, then we will absolutely have that discussion with them. 另外，五角大楼也宣布，周四当天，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米利和俄罗斯总参谋长格拉西莫夫通电话，讨论了一些安保相关议题。双方也同意保持沟通渠道畅通。上周五，美俄两国防长通话是战争爆发后双方首次交谈。凤凰卫视陈岭南、江玉华盛顿报道。下一节回来，我们继续带您关注更多香港消息。一会儿见。一会儿见。欢迎回来，关注一下香港。香港在昨天进一步放宽了社交措施，那餐饮处所的宴会活动人数也上限提升到了120人。那今天呢是5月20号，普通话谐音是一个非常适合表达爱的日子哈，所以很多准新人都会在今天这个特别日子里登记结婚。而相关的消息，我们立刻就连线给目前人正在香港大会堂婚姻登记处的记者林浩贤，带给我们他的观察。浩贤你好。你好，雅倩、王峰。好，浩贤，我们知道今天这个特别的日子520，那么就你的观察，目前现场有哪些最新的消息呢？好的，那么5月20号，简称520，在普通话里面的谐音就是我爱你，所以在不少的新准新人的眼中呢，是一个非常适合共协连理的日子。那么随着特区政府在昨天宣布放宽社交距离措施，餐饮宴会的人数呢，可以由20人提升到120人。对不少的准新人来说啊，都是一个双喜临门的消息。那么我现在就位于中环的香港大会堂的一个婚姻登记处的外面。那么由于这个登记处呢是在早上9点才开放办公，所以目前暂时就没有准新人的到来啊。不过这个大会堂呢已经有80多年的历史，一直以来呢，都有不少的准新人在登记注册之后，在我身后的这条楼梯，还有我现在身处这个大会堂的公园里面合影，留下他们人生中最美丽、最值得纪念的一刻。那么根据香港入境处提供的数字，今天5月20号呢，是有402对准新人准备结婚，而去年的5月20号呢，就有212对准新人准备结婚。那么整个数量呢，相差了是大约差不多一倍。那么为什么呢？就是因为在去年的五月这段时间呢，由于特区政府的防疫规定，所有的婚宴的宴会，人数呢是有100个人的上限，而且所有的来宾呢都必须接种至少一针的新冠疫苗。所以相信如果今天有这么多准新人选择在今天结婚，相信他们也是考虑到特区政府在大约3月的时候就已经宣布会在5月19号放宽第二阶段的社交距离措施。那么我们会继续关注现场的情况，现在先把时间交还给雅倩和王峰。好的，谢谢浩贤带给我们来自现场的观察和报道。刚刚谈到说，香港特区政府呢在昨天进一步放宽了社交距离措施。那具体措施除了刚刚浩贤所说的会把这个宴会婚宴的人数上限呢提升到120人之外，另外像酒吧、酒馆也是获准重新开业，那可以营业到凌晨的2点之前，每桌最多可以坐4个人。
所以我们看到在中环兰桂坊酒吧街入夜之后，人流就逐渐的增多了，有客人就对于酒吧重开是感到非常兴奋。在香港兰桂坊入夜后人流逐渐增多，有警员在附近一带巡逻，不少市民下班后来到这里跟朋友放松一下，有客人表示很高兴看到酒吧重开。好开心咯，开翻出嚟饮酒咯，好耐冇 happy hour， 几好啊，多翻好多人啊条街。兰桂坊集团主席盛志文傍晚到场视察酒吧营业情况，他表示兰桂坊集团有多家酒吧都预约爆满，估计周五和周末生意会不错。此前兰桂坊有约一成酒吧结业，全港则有三成酒吧结业，不少从业者失业或转行，如今重开很多人都感到高兴。 Tonight is only Thursday and so Friday, Saturday, Sunday, weekend comingI think tonight will be very good. I talked to many operators. They're full because some people come later. You know, now we can still stay open till 12. The bar can stay open till 2 a.m. And the clubs, this building here, we have 8 clubs in this building. Most are fully booked tonight. So it's good because Hong Kong people can, again, after so many months staying home,they can really get a life back and really go out. 有酒吧负责人表示，首晚的订座率已达到7到8成。由于不少的市民已经很久没有到酒吧聚会，反应比预期热烈。其实都比预期忙咗好多嘅，我哋今晚都 full booking 咯。咁我相信生意系比过往咧会多咗40%至50%度啦。有酒吧负责人表示，将严格注意酒吧卫生，做好清洁，以防出现爆发。凤凰卫视崔可君香港报道。香港入境事务处的义工队和入境事务处驻社区隔离设施代表等一行人日前前往到了邻舍辅导会辖下中心里来探访长者和儿童，将食物还有抗疫用品等派送给那些有需要的人士，延续方舱里的关爱精神。在香港入境事务处处长欧家宏带领下，香港入境事务处驻社区隔离设施代表、入境事务处义工队和入境事务处青少年领袖团成员等人，携带约2000个装有食物和抗疫用品的福袋及2000份玩具和图书，来到邻舍辅导会辖下的中心探访长者、儿童。欧家宏介绍说，邻舍辅导会是入境处义工队在2002年成立后的第一个合作伙伴。20年来，受惠机构不仅有青少年中心和老人院，还有育婴及幼儿中心、康宁中心、特殊中心等。欧家宏表示，自己作为义工队成立的筹备者，见证了很多故事。当时系好想去香港仔嘅珍宝发烧房，咁啊，因为大家都知道啦，要搭咗只船仔过去嘅，咁啊，所以咧。就好難嘅，咁我哋嘅義工隊，咁啊因為幾個部隊啦，咁亦都係比較上嗰個身體健壯啲啦，仲話冇問題，咁啊跟住之後就真係成行啦，咁亦都係將呢啲坐輪椅嘅公公婆婆咧，係將咗只薄鏡仔咧，就1、2、3兩個大隻佬，就將我哋就送咗上去海天房，咁當時嘅老人家係非常之開心嘅。早前在中央的援建下，香港的方舱医院陆续落成投入使用，其中多间方舱设施由香港保安局辖下的纪律部队统筹与各团体协作运营，而入境事务处是首个纪律部队全面管理整个社区隔离设施，高峰期有超过900名工作人员24小时轮班工作，为入住市民服务。入境处表示，此次的活动也正是希望将方舱关爱精神延续，把以人为本、将心比心的信念带入社区。凤凰卫视王金璐香港报道。香港在抗击第五波新冠疫情期间，中医界也是积极参与其中，市民对于中医的需求日益扩大，有中医专家就希望中医药能够在基层医疗当中发挥更大作用，也有西医专家指出香港应该积极的发展中医药，并且向国际推广中成药。中医药日诊疗计划，前线中医诊疗，可以说中医药全方位参与了香港抗击第五波新冠疫情的过程。不过今年社会对中医师的需求没有明显扩张，供应却不断增加。特区政府在2017年曾经发表报告预测，香港中医师的数量在2020年将会比需求多出354人。香港浸会大学在2月中开始为居家隔离的新冠病人提供网上中医诊疗服务，每天有1000个名额。浸会大学协理副校长卞少祥指出，当时每天求诊的人数远超名额，反映市民对中医的需求增加。其实个病嘅需求喺呢边，我哋讲紧单单系新冠呢个情况，
其實好多慢性病咧，好多一啲基礎病咧，其實用中醫治療嘅時候咧，其實如果係中醫處理過程當中，會幫到佢處理到好多方面嘅情況，可能未必需要食咁多種藥物。有40年经验的西医生梁果林，早前曾在专门接收新冠肺炎确诊长者的企业暂托中心里面，与中医师一起进行中西医的结合治疗。他认为香港应该把中医发展好，并向国际推广。中医是国宝嚟嘅，我哋做得好咧系责任嚟嘅。只要我哋用翻一啲国际都明白嘅方式去分析。同埋用翻大家都明白嘅方法，去將我哋嘅結果宣揚喺世界上邊，國際就會認同我哋有呢啲寶物。咁咧就自不然咧，就我哋會多啲人可以使用得到。特區政府已經從去年6月起籌備香港首間中醫醫院，預計在2025年落成，並計劃在醫療服務、教學培訓、科研、創造健康價值等方面進一步推動香港的中醫藥發展。凤凰卫视林浩贤香港报道。我们再来关注一下香港疫情。截止到19号的零点，香港新增了291宗新冠肺炎确诊个案，当中有38宗为输入性个案，其余都是本地感染个案。另外有1例新增死亡个案。而日前香港市出现的数个餐厅感染群组确诊人数有所增加，卫生防护中心就表示，接下来的疫情走势难以预计，也提醒市民们不能够掉以轻心。据香港卫生防护中心通报，香港新增291宗新冠肺炎确诊个案。新增的个案中，116宗为经核酸检测确诊的个案，175宗是快速抗原测试呈阳性的个案。新增的291宗确诊个案中，38宗为输入个案。另外，过去24小时内，香港再多1名感染者离世。香港自第五波疫情爆发以来，共有9153人离世。过去24小时，卫生防护中心发现新的感染群组。在上环皇后大道中，谭仔三哥云南米线，5名食客新冠病毒检测呈阳性。之前的群组当中，观塘御膳私房菜多3人染疫，累计有29宗阳性个案。而上环星月楼群组同样多3名食客感染，目前一共发现有73宗个案。对于有专家建议7月可以不用戴口罩，卫生防护中心传染病处首席医生欧家荣表示，现时疫情处于稍高水平，但仍然稳定，每日维持在200到300宗，看不到明显的跌幅。这可能与放宽社交距离措施后带来的风险有关。他表示，市民还是需要佩戴口罩，有病征应做检测。接下来的疫情走势目前还无法预计。疫情的走势呢，至于将来是会怎样呢，其实都很难预计得到的。到暑假的时候，究竟香港那个疫情的状况是怎样呢，现时是没办法估計得到。咁當然我哋亦都要睇翻幾樣嘢咧，就係市民嗰個接種率啦。咁到時喺7月嘅時候咧，究竟打齊3針嘅市民係有幾多咧？即係可以得到一個全面保護嘅人群嘅有幾多啦？咁到時會唔會係有一啲新嘅變種嘅病毒係流入咗香港啦，引起一個即係另一波嘅傳播啦？欧家荣表示，到時要具體監測個案數字、死亡數字等，再去對防疫措施做相應調整。凤凰卫视赵龙香港报道。香港特区政府在19号公布，2月份到4月份，香港的失业率升到5.4%，较今年1到3月份的5%上升0.4%。那失业人数20.61万人，而就业不足率也有3.1%升到3.8%。那就业不足人数升到14.2万人，增加了大约2.5万人。当局表示，2月到4月期间，差不多所有的主要经济行业的失业率和就业不足率均见上升。那失业率方面，楼房、装饰、修葺和保养业，以及零售、住宿和膳食服务业有相对明显的升幅。而就业不足率方面，上升主要是见于零售、住宿和膳食服务业、运输业、教育业以及艺术娱乐和康乐服务等。那对此，香港劳工福利局局长罗志光就指出，疫情减退和社交距离措施逐渐放宽，再加上新一轮的消费券计划，应该会让劳工市场在未来的数月之内有所改善。那么此外，2022保就业计划等舒缓措施也有助于改善经济气氛，支援企业和保障员工就业。接下来带您来关注今天两岸四地和世界各地的要闻早报。
续来带您关注的消息，斯里兰卡首都科伦坡19号是再有学生上街游行，抗议政府无能，要求总统哥塔巴亚拉贾帕克萨下台，并且接受审讯。而防暴警察是以武力驱散，双方也因此爆发了激烈冲突。示威学生企图游行到总统府，但遭到警方阻止，双方互相推撞，警方发射水炮阻止，场面非常混乱。警方其后再发射多枚催泪瓦斯，试图驱散示威学生。街头烟雾弥漫，示威学生重新集结，合力移走路上的障碍物，与防暴警察对峙，有人更爬上警方的车辆。警方其后再发射催泪瓦斯，将学生驱散。数以百计的学生原本在科伦坡市中心游行示威，抗议政府贪污腐败，治理国家不力，要求总统哥塔巴亚拉贾帕克萨下台并逮捕受审。有示威者对政府武力镇压非常气愤，并誓言抗争到底，绝不罢休。斯里兰卡正面对独立半个多世纪以来最严重的经济危机，近月以来燃油短缺和物价飞涨引发全国性的示威浪潮，当局辩称是新冠疫情打击旅游业所造成的恶果，不过外界就认为政府管理不善才是主因。凤凰卫视综合报道。关注一下朝鲜的疫情，朝中社在20号报道，朝鲜从18号下午的6点到19号下午6点，全国新增发烧病例超过26万例，另外新增死亡病例2例。而朝鲜自4月底到现在累计报告发烧病例已经是超过了224万例，其中有超过148万例痊愈，仍有超过75万例在接受治疗，死亡病例则累计有65例。而上海方面，根据上海市卫健委公布，19号的0点到24点，上海市新增了本土新冠肺炎确诊病例88例，无症状感染者770例。而其中71例确诊病例是既往无症状感染者转归，17例的确诊病例以及767例无症状感染者则是在隔离管控中所发现。好，接下来再来关注一下美国奶粉短缺的问题。来自香港信报，美国最近出现了婴儿配方奶粉供应严重短缺问题，那华盛顿方面也采取多项措施来应对。那总统拜登呢，在周三就引用国防生产法，要求供应商要优先向美国的婴儿配方奶粉制造商来提供生产材料，并且指示卫生部和农业部要在海外来寻找货源，然后再由国防部的包机把这些奶粉产品迅速地运回到美国。而拜登同时也宣布要启动配方奶粉空运行动，也就是说要求卫生部和农业部从下周起与五角大楼合作，在海外物色符合安全标准的婴儿配方奶粉产品，并且是由军方的商务包机把产品运返美国。而且为了加快运送的速度，包机将会绕过常规的空运路线。那在周三，美国国会众议院呢也通过了向美国食品和药物管理局 FDA 拨款2800万美元，主要是帮助该局加快审批奶粉产品。不过呢，有奶粉生产商却预计短缺的情况会持续至少到今年的8月底。好，另一方面来关注到的是，英国伦敦警方19号是宣布结束对疫情期间首相府派对门的调查，但是外界相信派对门并不会就此落幕，指出约翰逊依然需要给出一个明确的解释。英国唐宁街首相府派对门事件从发酵至今已持续5个月。伦敦警方在19号表示，针对2020年5月至2021年4月首相府的8场派对，调查已经结束，共开出126笔罚款，违规人员包括53名男性和73名女性。已知首相约翰逊和妻子凯莉和财政大臣苏纳克各自都接到过一张罚单，警方称不会公布具体身份信息，也证实约翰逊和妻子接下来不会面临更多的罚款。但当地舆论指，鉴于有的违规者会接到2至5张罚单，这种多次破坏防疫规定的行为或再次激起民众的不满情绪。此次共有12名侦探参与了调查，查看了345份文件、510张照片和闭路电视图像以及204份问卷，调查共花费46万英镑。外界认为首相带头违规，浪费纳税人的资金，保守党必须给公众一个交代。早前约翰逊曾表示，在警方结束调查之后会公布独立调查官格雷女士的派对门调查报告，消息人士透露预计最快将在下周发布。
首相府发言人称，约翰逊也将在报告发表后向国会议员做出进一步的声明。现在对约翰逊来说呢，也算是从为期五个月的派对门事件中得到了一些喘息的机会。但是呢，他同时也面临着另外一项调查，就是他曾经是否在派对门事件中有过撒谎行为，误导了国会下议院。而此时呢，在党工党呢，虽然自己的党魁斯塔默是深陷这个违反防疫规定的啤酒门风波，但是也不忘记向约翰逊喊话，希望他能够做出辞职的表态。凤凰卫视徐亮、张海佩伦敦报道。阿富汗临时政府经济部副部长纳扎里在接受本台专访时表示，基建能够大力地推动国家经济发展。经济部正在对有关项目进行严谨的评估，再交由其他职能部门跟进。而当局也希望能够借由反腐等手段，重拾国际投资者对于阿富汗的信心，能够吸引更多外资。阿富汗塔利班经济部副部长纳扎里表示，由于县政府并未效仿前政府透过国际援助获得公共预算，而是凭借自身财政规划，因此公共资金极为有限。财政部也在制定发展规划，对各项基建项目进行科学评估，保证高效率、低成本开发。而有关基建项目的具体执行，则交由交通运输部、公共工程部等主管部门推进。纳扎里指，如铁路一类的基建对于国内运输和经济发展大有益处，因此政府也会更加重视这类项目。他指，目前铁路事务由运输和航空部负责管理，同时也新成立了铁路项目组。纳扎里表示，当局正在进行机构调整，修改、取消一些不必要的机构部门。纳扎里表示，阿富汗非常欢迎外国投资者到阿投资，同时也会依法对投资进行监督，加大反腐，保障外来投资者的财产安全。چون ما تلاش کردیم که تسهیلات فراهم بسازیم برای جلب سرمایه گذاری داخلی و خارجی، خصوصا با توجه به اینکه خارجی ها میتونه در پروژه های انکشافی افغانستان نقش داشته باشه، ما تسهیلات فراهم ساختیم. هیچ شرایطی وجود ندارد، شرایطی که مانع باشه، به خاطر که امنیت جانی، مالی و سرمایه از اینا را ما در واقع تضمین میکنیم، تامین میکنیم و همچنین در ارتباط با پروژه های انکشافی که اگر کشورهای خارجی بخواهی در افغانستان سرمایه گذاری بکنن، ما بروکراسی و کاغذ پرانی که در گذشته ها بود اینا را از بین بردیم، فسادی که در گذشته بود اینا را از بین بردیم و در ارتباط نظارت بسیار جدی داریم که در واقع کسی در برابر از اینا سرمایه گذاران خارجی مانی ایجاد نبکنن و همچنین قوانین حمایتی رو بر از اینا در نظر گرفتیم، مثلا شهرک سازی.纳扎里表示，过往国家存在大面积的腐败，特别是在海关一类的部门，腐败也严重败坏国家声誉，制造信任危机，也导致外国和国际组织不愿再向阿富汗提供援助。因此，反腐现已成为政府工作的重中之重，透过司法部和检察官办公室对政府机构进行直接监督，一旦发现存在腐败行为，相关机构将立即被起诉。凤凰卫视特约记者王权，阿富汗喀布尔报道。下节回来还有更多消息，一会儿见。一会儿见。日本前防卫大臣小野寺五典此前在日本东京接受了本台独家专访。小野寺表示，中国的军力增强在日本周边海域活跃，而中国正在逐渐的成为日本威胁。他也表示，尽管在钓鱼岛局势上依然是紧张的，但是中日军方是相对冷静的。日本前防卫大臣小野寺五典是自民党内制定国家安保战略的核心人物，在自民党提交给首相官邸的提案中首次提及中国对日本和国际社会的安全保障构成重大威胁。小野寺说，日本认为中国军力增强对日本态度高压，令日本感到威胁。中国が安全保障上の重大な脅威になりつつある、ここはなぜこういった文言が入っていたんでしょうか。日本周辺でかなり緊密な軍事訓練を行い、最近はロシアと共同で日本周辺の軍事航海をするなど、日本から見れば
中国どうしてそんなに日本に威圧的になるのとこう見えるわけです。ですからそういうことを捕まえればやはり、そういう脅威になりつつあるという心配をこの言葉に込めたということです。小野寺说，2013年他刚就任防卫大臣时，中方船只对日本自卫队舰船雷达照射非常危险，令日方感到中国构成威胁。但中方对此已经多次回应称，日方说法不符事实。同时，小野寺也表示，当前中日军方相对冷静，但是在钓鱼岛海域，日本海上保安厅船只与中方船只仍处于紧张状态。日中の安全メカニズムというものは機能できていますか？私は比較的軍同士は冷静な形で対応していると思います。また日本は尖閣の領土についてやはり中国は違う意見を持っていると。それは理解していますが、やはりそこでは今でも海上保安庁が中国の船と緊張感を持って対応していますので、そういうことを全体を見れば、やはりしっかりその動向については注目していく必要があると思います。有关日美同盟与共享核武器，小野寺说，日本相信万一发生不测事态，美国会保护日本。但国际环境急剧变化，虽然日本有无核三原则，但有必要讨论共享核武器的问题。凤凰卫视林淼、陈宁、正盛、蒋文斌，日本东京报道。国际奥委会19号在洛桑召开了执委会，宣布中国田径男子4x100米接力队递补获得东京奥委会的铜牌。那么这也是中国男子4x100米接力队在奥运会上所获得的首枚奖牌。国际奥委会在官网宣布，由苏炳添、谢震业、吴志强和汤新强所组成的中国队是递补获得了铜牌，而加拿大队递补则获得了银牌。在去年进行的东京奥运会男子4x100米决赛中，中国队是跑出了37秒79的成绩，是位居第四。意大利队、英国队和加拿大队则分别获得前三名。不过，国际体育仲裁法庭在今年2月发布公告，认定英国的短跑运动员乌贾是违反了反兴奋剂条例，所以剥夺了英国队的银牌。有俄罗斯好客之称的俄罗斯大力士谢尔盖19号再创下世界纪录，他不需要额外辅助手段，徒手一次就可以拖动三架直升机。三架直升机分别为2架安萨特直升机和1架米8军用直升机，重量一共有15.6吨，但是难不倒俄罗斯好客，他在24.63秒之内，最终就成功徒手将三架直升机拖动了4.3米。不过由于下雨路滑，导致他在经过3次尝试之后才能成功。那这项记录呢，北俄罗斯联邦的一个健身组织记录在册。那组织表示，因为目前的战争还有一些政治原因，导致这一壮举没有能够在吉尼斯世界纪录上得到认证。社交平台 Twitter 表明不会与特斯拉创办人马斯克重新商讨收购作家。彭博社报道指，Twitter 首席律师加德在公司周四的全体会上表示，并没有暂缓收购这回事儿，而也强调马斯克应该专注于在确保有足够融资支持收购，公司不会重新的协商收购作家，并指在必要的时候会向法院提诉，要求马斯克执行交易条款，但也形容采取这一步是相当的罕见。而马斯克上周宣布将会暂缓收购 Twitter 的原因，是因为怀疑 Twitter 夸大真正的用户数目，有机会影响到对估值，所以他本周也指出，希望能够请 Twitter 方面来调低他的卖价。感谢搭乘凤凰早班车，我们再会。再会。